NPO 姐妹会，常常都会听到身边朋友在抱怨啊，是就是他本来是我男友的时候人超好，对我好好，本来，但他的名字变成老公之后，整个就觉得到底是现在是怎样？为什么变了一个人？就觉得怎么会一夜之间变这么多？然后就觉得夫妻这条路跟男女朋友这条路怎么走的不太一样的感觉？嗯，老婆我爱你，求生欲很强，你的求生欲真的，赶快去打预防针。但是因为我觉得现在那个世代在变，其实常常是女生变了，男生没变，真的，我觉得这也是有可能的，难得有的有吗？对啊，真的。讲到 key word 了，是不是？接下来好好聊聊我们这个当男朋友、女朋友的时候，或是当老公、老婆的时候，是不是有些不一样的地方？对，因为有时候真的老公就变猪队友，你知道吗？觉得莫名其妙，怎么会是这样子？好，然后一开始想先问一下大家，就是你们觉得哪一国神队友比较多呢？神队友，对对对，然后又是为什么呢？一定是西方国家。怎么说？怎么说？讲东方人，说西方国家好。男生人也很好啊，东方是送爱的，东方有东方的好，可是因为时间久了有人生的经验，是的，有比较，可以做比较，对，然后我觉得因为西方男生某些方面是比东方男生还容易骗，嗯，哦，怎么说骗？所以我很好骗，我给你举个例子，就是因为我自己有两个姐妹，那我的老公是东方人，我当然很爱他，可是他不好骗。东方人太精明了，但是 OK， 所以你看，就是这个老婆说这个话，那你猜那个答案大概是怎样？就是老婆说：“老公，你在办公室待了太久了啊，你好像都没有什么体力了。”哇，完了，这个是种人身攻击哦。这个是老婆讲的。那答案，西方、东方的男生，你们猜猜看，一个是是吗？晚上你就知道了。然后可以像尊老师这样，是是。标准答案，快给我补一下。第三，好的，我马上就去割草。然后第四个是没办法哦，我从小一直在念书，就变成这样。好，这个我一定回答第一个，我老婆一定的，我小我老婆5岁，我都说快给我补一下，感觉我很虚啊。你怎么都不能累，我怎么样都不能累，你永远比较小5岁。对呀，我每次抱着小孩都在家里练腰，你知道吗？真的假的？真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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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曾老师，如果是你，你会选择哪一个答案回答你老婆？我当然要逞强一下，一定要讲一啊！晚上你就知道了。对。那西西歪，如果你老婆这样跟你说的话呢？我这个很霸道的说，是吗？晚上你就知道了。OK， 你看东方的男生都是回答第一个，一个爱面子的关系。对，这个是爱面子。可是我老公虽然是东方人，他没有回答第一，他回答第四。这也是一个比较消极的回答方式，因为我要他帮我做家事啊。是啊，要做。那个西方男人就好骗，因为这是我姐夫的标准答案，就说啊，真的啊，今天我肌肉没有了，好，周末我去割草啊。哦，花皮了，不用去雇佣外面的多付钱了。对。然后我妈妈也是这一招，好厉害，去买菜，全部都在车厢后面，然后。Rob， 我爸爸的名字，说我是要一个有肌肉的男生，快来哟！他从来没有拿东西，然后我爸好，我来了，你知道吗？我就觉得我如果哇塞，美国的女人好机灵，对，其实很聪明，好机灵，对。但是你们要想，如果是有一天你老婆这样跟你说，哎，我想要有一个肌肉的男人帮我把东西搬进去，我就去了，然后你就会说干嘛啊，白痴啊，你自己搬吧。你们应该会说什么？不会吧？不，我们会说干嘛？你也有啊，你有肌肉啊？真的？不会啦，我想很多男人都会说，我来。对，真的，哎，这是激将法，哎，激将法厉害，聪明，智慧。我觉得在婚前的时候，马来西亚比较是神队友，就是我老婆，老婆我好不习惯讲老婆，我老婆她在婚前她是一个
有点像公主病那种感觉。哦，台湾女生都有一点公主。对，我觉得台湾女生比较公主病。你知道，我这种到我觉得某种程度上蛮浪漫的，就是我在我们都已经二十几岁的人，我竟然还可以经历到她第一次切苹果的画面。他从小都没切过苹果，然后他来到我家的时候，哇，我看他切苹果，我真的很感动，我就赶快把他拍下来纪念一下，这是他之前的画面啦。就是、那你看他切苹果，你会害怕吗？我会怕，但是切到手或者是什么得放手。哦，就是哇塞，你是当爸爸是不是？会切一切，然后转过来，我还怎么变火龙果？太有危险了。他竟然想切了，那当然就是给他好表现，对，给他好好表现。然后他前阵子才刚切木瓜哦，就是他还在那边厨房大喊啊，他有密集恐惧症，他看到有很多籽，对，他没有看过木瓜的籽啊，没有，第一次切啦，才看很多，对，所以他真的是蛮少做家事的，在婚前。真的哦、然后我要结婚的时候，我其实有点担心，我想说会不会一辈子都是这样子，没救了。说不定哦。那他会整理房间或家吗？他刚开始的时候他真的不会，然后我就很担心。我换的是我每次要跟他讲，哎、欸，要不要整理一下啊？衣服不要每次这样子乱丢，要挂把它挂好什么的。你都是这种客客气气的方式，没有生气过吗？怎么可能？怎么可能？不要再停下。大家都是有经验的，不要说，不要这么厉害的啊！我都讲了五次了，他还不做，我当然会生气啊！五次了，可是我觉得他已经有在想要做一个好老婆，因为他已经开始会做切苹果，对对对对，其实这样子去想事情。然后，但是我婚后的时候，我觉得我想太多了。结婚之后，他觉得他的身份已经变了，他还是会帮忙做这些家事哦，我就觉得哎、欸，这些东西他完全没有过这些经验，那他还去愿意去做，对呀、啊，那你为什么要跟他计较这么多呢？以后就你负责整理房间啊，是啊，但我还是得跟他讲啊，因为如果我一直这样子做的话，你也可以这样理啊。我觉得要鼓励，像我老婆是，想过再说。怎么鼓励？他是近乎完美的人，但是他就不太会煮饭，他不太会煮饭。那你知道吗？因为现在讲我们外景节目，一天到晚在外面吃，我就喜欢在家吃饭。那我在家都我自己煮泡面，我也好。他就觉得说我在家一直吃泡面不是很好，所以他就会一直去买食谱。那被我看到他买食谱，我就觉得哇，好棒，我就很感动，你知道吗？那但是当然食谱跟食做出来是有差，当然了。然后呢，你知道吗？但是呢，他有一次煎那个荷包蛋，因为我们有一次去吃热炒店，我点那个荷包蛋，然后里面有加那个什么菜脯。菜脯，然后他就煎的菜脯，哎，你知道菜脯特别酸，不知道为什么。他做完之后，然后他的那个也焦焦的，然后我一样把它吃完。然后老婆说好吃吗？我说超好吃。你小心，你这样回答，以后他的球都是你摔的，我该给你吃。因为你知道这个精进啊，他会不知不觉的每天这样喜悦的做，开心的做，那种蛋就会真的越来越好吃，越来越好吃。对，然后慢慢的，其实我们也习惯了。对，其实要让另外一半做家事，从一个不太会做到愿意做，对，其实很重要就是你的赞美。我觉得会很感动啊，如果就是我没有叫他去做，但反而去做这件事情，我觉得这是非常感动啊，真的。所以婚后，我觉得他就是变成一个超级厉害的神队友。对，超棒，感动。我老公是神队友啦，因为台湾人的关系，可是他和。热一杯多姜，整个微波到地上再搓，整个会喷出来。他一点点那个多姜，他都到两分钟，哎，他转太久了。对啊，或是动不动都说我妈妈都没有教，他几句会说了。他每次上厕所的时候，我都说老公你有没有冲干净？他说有吧，我就进去，我问他说好像没有，他又会说妈妈都没有教。后来我就问他说，哎，你不用再讲了，他你妈妈过世多久啊？不要每次拿出来你妈妈。就得去拿妈妈来，就是该她的缺点啦。就是妈妈没。他下次说，妈妈昨天有教我。我觉得有点像射箭呐。有一点，因为他什么都没办法做好。就是我的相夫就是台湾神队友一定比较多，要不然干嘛嫁给台湾？可是俄罗斯男生感觉很壮，然后很 man， 很好用啊，对不对？因为我们男生真的基本上不会做家事，完全不会任何的家事。对，那我有一次跟老公回家的时候，我带他去
看我们乡下的生活怎么样，然后我就带他去我奶奶妹妹的家，然后我们吃饭，然后我老公就是吃完后他就是主动开始收盘子，然后就是去洗碗。但是因为乡下的房子我们那边没有水管，就是没有安装水管，所以洗手台是在外面，对，所以他就是去外面洗盘子，然后隔壁的阿姨看到我老公在那边洗碗，他就是说哎，你老公是洗碗了、哦、我说对啊，他说男生洗得干净吗？我说阿姨啊，不就是两个眼睛两只手，有什么差别，男生跟女生洗干净，对，但是也是可以看得出来他们可能是男生洗碗的这个画面一辈子都没有看过、啊、全村的男生也很讨厌你老公，对对啊，想说你来这边干嘛、啊、可是我觉得男生真的很有可能洗碗会洗不干净，因为我老公冲一洗碗每冲一个碗他平均只要2秒钟的时间，我很有效率耶，我都觉得他还不如不要洗，要不然我会吃下去更多的毒。我觉得那跟性别没有关系，那是个人习惯。对，没有，而且我觉得你可以帮他一件事情。什么事？因为之前我也是洗碗被我老婆念，可是后来因为我们家又有奶瓶又有餐盘又有什么一大堆有小孩的东西，大人都混在一起，所以他呢就把每一个洗碗的海绵、洗碗巾、洗碗刷分类，对不对？分类的很清楚。然后有一次他出国，我老婆有一次出国，所以他就怕我忘记。然后他就直接贴一个纸条，那 step one 什么 step two 什么，就是很清楚。回来他也会检查。但问题是你会看吗？我会看，真的会看。所以要有一些过程啊 ，A 点到 B 点的过程，你可能要教他，你知道？对。所以我觉得不是谁是一定可以，你有没有被训练过？对。好吧，加油哦！他刚用一个哀怨眼神看我。其实我觉得韩国跟台湾男生都是差不多。对，但是如果婚前来看的话，我觉得韩国的男生比较省队友，比台湾男生，因为韩国的现在男女的在韩国男女的那个人数男生比较多，所以他们很难结婚，知道吗？所以呢，他们就是谈恋爱的时候为了女朋友什么都做，像我们看韩剧有没有一定会出现男生背着女生走，有，可是这个是实际上真的有，真的耶，真的有。路上不会觉得丢脸吗？你们看看，很多外国人可能觉得，哎，男生这样子没有面子。可是我们觉得这个画面才是有面子。男生呢会表达说我的力量这么大，然后呢我给你们看我多爱我的女朋友。那女生呢就是被那个的时候呢，哦，我被爱的感觉，所以都有那个被。他能背多久？你跟他没有看体重，你跟他算葡萄啊？我背其实很容易发抖哎。真的，可是对那种要背的情况很多，像比如说。说啊，我女朋友喝醉了，那怎么办？还是要背啊。然后呢，走路啊，我的脚很痛，就是要背啊。对，背来背去，这种就是穿高跟鞋逛街逛久了，脚好不舒服。对，可是我觉得这个是韩剧过度浮夸韩国的男性。你知道很多女生，就我老婆在看那个之前很早之前那个《来自星星的你》跟鬼怪，不仅要长得高、长得帅、多金、体力好之外，还要变外星人。我正在干嘛？夸张太夸张了。老公，我可不可以吹支蜡烛，你就可以站在我旁边？哪有这种事情？神经病。但是结婚之后呢，猪队友的那种程度，台湾男生跟韩国的男生都一样啊。男生比较好。怎么说？怎么说？就是我们结婚的人都知道，我们男生啊，吃饭的时候为什么一直要滑手机？就是玩游戏啊之类的，没办法停下来。所以呢，我们就是在家里吃饭的话，男生他们是永远是最后吃完的。然后呢，我这女生就是要赶快整理那个洗碗啊什么的，整理餐桌之类的，整理好了，然后呢，老公就是吃完了放在琉璃台之后呢，绝对不会洗。然后有没有台湾男生都是一样？我们就是说，为什么你顺便没有洗？等一下，他们一定会讲等一下，好，等一下，对，最后还是他们洗吗？最后不会啊，不会，因为他知道等一下就会有人去洗，等到什么时候？等一下，等三天后。
年，对，所以呢，我们都是会我们自己来洗啊。因为看到最后很痛苦，就让上上上我自己来。没错，对。那我觉得韩国男生、台湾男生都差不多。我觉得真的，我的老公一样。我们吃完的时候，他说：“等一下，等一下。”一样。可是我的弟弟跟我的爸爸，匈牙利人完全不一样。他们没有这个等下的意思，他们马上去帮他们的 wife， 他们的太太。所以我觉得这个一点不一样。然后比如说我的妈妈跟爸爸他们已经老了，可是到现在他们走路的时候牵手、哦、真的非常浪漫跟非常 caring， 就是这样子在欧洲在匈牙利一样的、哦、可是在台湾我要跟我的老公牵手，然后他说怎么办、哦，他也觉得一点对，可是现在对一点害羞，可是现在 OK 啊。那欧阳真，你最近跟黄大哥最近一次牵手是什么时候？多尴尬！哈哈哈哈哈！他们都用眼神交流，用眼神交流。哦，真的，他很缺这个浪漫的。他在美国怎么牵手啊？应该因为我知道他是爱我，我也爱他，可是我们没有办法表现，确实是因为从开始认识我们是好朋友，打算结婚只有一个月的时间，很快决定的、嗯哦、对，所以我跟他相处的都是黄忠孝，他走欧阳善，好像是军队里面，我们从来没有没有像他们都甜蜜蜜，好羡慕我的珊珊笑笑黄忠孝欧阳善，他每次，所以你们都是叫全名吗？你们没有自己的暗号吗？没有没有，所以就是我下一辈子我转身的时候，就是下一辈子还是要跟西方人结婚，因为我很嫉妒我妈妈跟我姐姐妹妹，因为我今年因为 corona 没办法回去，可是每年回去会看他们夫妻两个的互动，就有点像 Christina 刚才讲，哎呀，我妈妈是凶得要命，比我凶一万倍，我姐姐一亿倍，真的，他们很凶啊，一起床就生气就对了，他老公还是会接近他们的时候都会说。Honey， 哇、哦，好甜蜜蜜啊，甜言蜜语啊，我们不会，然后他们很会亲，就啊老婆、嗯，然后我老公也会亲我，就是孩子也要强迫，哎，爸爸是妈妈的生日，你要亲他，然后孩子两个这样鼓励爸爸，他说哦哦哦哦，对对对，然后说。就这样，嘴唇不动，就是只是啊，对，就这里会害羞，口水，害羞，对啊，个性的问题，对。可是我想一个办法，因为我们节目是有 Honey， 韩国的 Honey， 所以黄忠孝，你下次来台湾。我要变成美国 Honey， 美国 Honey， 就叫你都叫你 Honey Honey Honey。对，这样他看到我，他非得说 Honey。其实真的耶，我前一阵子才就是走路的时候不小心就是牵了我老公的手，我老公居然问我说。等一下，是有什么事要发生了吗？就只是那时候根本就惊讶，平时都虐打他的。没有，就是我觉得东方人可能就这样，结婚久了就比较少一些那种亲密的互动。我就是牵个手。你们在一起几结婚几年了？六年多、嗯，对，就是快要七年之痒了。对，真的常常很多人是在婚前一直放闪，对，然后婚后是遇到什么事情就一直闪，闪啊，对，对，就一直闪，一直闪。所以你们也会有这样状况吗？像以前说我们是长途恋爱嘛，所以以前都没有网络时代，那我们就写信，看他的信也是觉得就是。感觉像他在我旁边了，就是觉得很浪漫的那种感觉。结婚完以后，就是我都觉得蛮甜蜜的了。就是以前就是他每次回来，我就坐他的摩托车去松山机场，抱紧紧的，对对对，抱着紧紧的开车，然后转弯他都特别压得很低，对不对？没有，他每次跟他讲什么，我都耳朵那边讲一下，就故意就舔他的脸啊那些。哇呀！可是那个是年轻就算了，可是我现在是很喜欢看印度的连续剧，那我常常一个人看啊，那他常常就来找我，我那时候会很不耐烦，心里面，因为家就还要整天在看啊，他就说我跟你飞完就开始一直飞啊，后来我还是不理他，他说哎，我一直跟你飞完，你怎么没有收啊？你收好在这边，我收好了，他说哎，你还给他摁住，不然会跑掉，很可爱呀。台湾人吗？就问他说，跟他老公可以离开走了。他说，那你要给我啊，陪我呢。我就跟他说，我看的电视，跟他说，
他就直接拿的就放在他穿私教内裤，他就放在里面，很可爱啊。所以你们现在还是会这样，感情很好。我是这样的，如果我几天没有请他的话，他都会跟我儿子告状。最近妈妈都一直看电视剧，他都没有请我，哎，这样很棒。对啊，就是这样。我马上亲，他就坐，马上扑上去，我就跟儿子或是女儿说：“哎，你赶快拍照了。”你们这年纪还会扑上去啊？你要扑上去是我，这个年纪我体力要很好，筋骨要很好。好，所以刚刚我们一直聊到，到底婚后到底是谁变了？而且有时候是。不只是行为，连身体都变了，你知道吗？就是婚前不是婚前是，就是不觉得他打呼很吵，打呼都。但婚后觉得他打呼，想说你可不可以滚远一点，有够烦的，好吵。这个就是我的故事。对，就是我婚前我在旁边睡觉的人也是我老公。对对，然后呢，他就是如果我们一起睡觉，然后他打呼的话。哦，我心痛死了！哇，今天他怎么这么累？哦，很辛苦哎。然后就是这样子，然后就等到他睡好，哇，他打呼的声音怎么这么好听啊？就是像音乐一样。那现在呢？现在呢？现在呢？他就是打呼，为什么变成很吵？对，所以呢，现在呢，他一打呼，我就老公。老公起来，其实我真的睡不着啊，因为太吵了。我以前睡觉睡到一半的时候，我就睡到一半，我眼睛睁开，看到我老婆在看我，因为那时候我在打呼，她就在看我打呼。然后现在我在睡到一半的时候，我觉得你怎么刺刺的，她在打我，你知道吗？就在睡完之后的语音，刺刺。然后我就怕打击太大的时候，眼睛睁开，然后他把他打第二下，手举起来。所以你知道吗？先睡的人先赢。对，先睡就赢了，对，赢家。OK， 打呼。没有，我们家是不是老公打呼哎？就是两三年以前，他就有一天早上很安静的跟我说：“你知道你新家会打呼吗？”哦，我说：“怎么可能？我都觉得我那么漂亮，怎么可能打呼？”漂亮跟打呼两回事。你们现在笑是什么意思？你在说这个漂亮跟打呼是两回事。昨天我的讲话就是这个啊，后来他一讲完以后，我就很烦恼，就马上九点的时候我就看耳鼻喉科了。我就问医生说，你这么慎重？对啊，我就问医生说，这样很幽默的给医生，我长得那么漂亮，我老公说我打呼，医生有笑出来吗？没有。后来医生就拍桌子，他说世界上每个人都会打呼的，就是太太比较会骂老公了，就是老公很少跟太太说有没有打呼，我就觉得哦，这样就放心了。可是问题就在这里，有一次我去印度坐火车的时候坐。坐在那个里面就三个人，我前面一个帅哥，因为我们坐24个小时的火车，我就早上就开始烦恼，我晚上我打呼那个男生会怎么想？没有形象了。对啊，就是我一直很烦恼，你知道吗？我整个晚上都一下这边翻，一下那边翻，就是不要看到我打呼，就觉得很不敢让自己入睡，就这个包袱有点重，没有，就觉得很丢脸。而且我常常在外景车上，因为我们不是说能睡就睡，我就这样躺着睡，有时候我会发现我自己发出猪的声音。我觉得超级尴尬的，好险他们都是我兄弟，我就觉得啊，OK，没事。所以我也想问大家，就是你们也会看星座吗？你们国家也习惯看星座吗？比如说看星座两个人配不配啊，或者是这个星座是猪队友，或者是这个星座是神队友，你们觉得准不准？如果是美国是非常喜欢，我从小我妈妈都每个月会买一个杂志，都是看她自己的星座，怎么运气怎么样啊，然后有些人是觉得某一个星座跟另外一个配不配等等关系，我并不是那么相信，但是美国人的确很爱。那有些星座是说不合，对。可我给你举个例子，就是 Jay Z 跟那个 Beyonce 是哇，男生在西方会觉得女神，屁股翘翘啊，奶奶那么大又会跳舞，很性感呐、啊。但是 Jay Z 是去偷吃啊，真的。对啊，然后怎样 ？Beyonce 就是原谅他，因为你们很意外吧？他们说，因为他是处女座，我听得很生气。因为你也是处女座，就不是有姐夫，老公也是处女座。如果这个发生的话，我不
要原谅，那么傻瓜。但如果你老公跟他说对我外遇，但是那个人一直勾引我，然后还对我下药，所以才会变这样。那你会原谅他吗？那你会原谅他吗？甚至会同情他。下药的话要下药就要报警啊！要看你老公要赔多少钱啊？说赔给你吗？赔你多少钱？对，我不要像以前那么傻傻的，好没钱，我爱你啊，得罪我 ，OK， how much？ 这就是婚姻。西西歪，欢迎欢迎，希望你今天让他来见习，震撼教育一下，好可怕。那我是狮子座，我老公是牡羊座，我们从来都没有撇什么，可是都已经过了30年了，所以就。我就跟你说，我女儿说，哎，你算命时候，我很想问我有没有第二春了。她说，你妈妈不要再做梦，好不好？三年还要像那个。讲到这一点，我觉得台湾的算命才是最准，我比较相信，就是因为你们这边是有紫微斗数跟那个八字，然后这个他会看你几日几号几点，所以那个是比星座还准。星座是一整个月份这样子。对对，然后我老公跟我讲一个他年轻的故事，蛮有趣，就是他外公他们住在屏东潮州，然后他们认识一个熟悉的算命，在那一带是蛮有名的，所以那个人经过他家，他说，哎，你帮我算这个金孙啊，给他算一下。那时候我黄崇孝就小学生了，所以那个人说，嗯，这个小伙子未来职业会非常好，会做高科技的。哎，结果很准了。然后他又跟他说，他会跟一个很远的人结婚。他说这个对，然后这太准了。潮州很多叫做三姑六婆，很多很多人都觉得啊，黄崇孝要结婚跟一个很远的人，所以他们都说。会嫁到台北啊，他要跟台北人结婚了，结果比台北更远。哇，没想到纽约，台北还不够远，很有趣啊。法国也是算一半一半，就是有一半人很相信，一半人是完全不相信。然后我一开始是属于那种不相信星座的人，可是我来台湾之后，我越来越相信星座啊，然后算命的东西就是比较迷信的那一种，然后还有好兄就是兄弟那一块，我觉得你住在台湾越来越久，你会越来越相信这一些。对啊，对。然后我是牡羊座，然后我的老公刚好是相反，但是天秤座，所以我们是真的相反的那一种。我们有一句话叫做 les opposés s'attirent， 就是代表相反的人会互相吸引。对，然后就是所以我们会觉得是其实是不错的，就是虽然听起来很可怕。是相反，但是其实我们会觉得反而就是比较好一点。然后我现在是喜欢看星座，到我的 IG 啊，很多都是关于星座的东西。然后每天出门看今天这个星座穿什么颜色比较好。对对对。然后我会分享好准啊，这个很准的，就是变得很开玩那一种。对。我们日本人比较在乎血型。哦，对，血型，所以我们不太配合什么星座。然后我觉得星座不准，因为。其实我先生是什么双鱼座，双鱼座一般来说很温柔很浪漫，可是我先生很凶，就是没有凶，真的真的，没什么浪漫。比如说，但他在男朋友的时候就很凶吗？没有，还是见老公之后才变，很浪漫很温柔，就是让我自己觉得真的很公主还是什么？对啊，当老公之后就变了。对 ，OK， 好了。对，这个被骗的小女孩。那你的星座是什么？我也是那个双鱼座，也是双鱼座。对，所以双鱼座、天秤座好像就是配合很好吧？不是现在一直吵架没有？真的。对。我来台湾的时候，我认识我的老公，我发现他非常 care， 他觉得这个东西非常重要。我觉得他是一个非常 crazy 的人，真的真的，因为我的故事是，我是六月的，我是什么啊？双子，双子座，双子，双子。然后我刚刚还想说，我觉得很恐怖，台湾人每次都这样，就是你要说什么？谢谢，然后马上说。双子很聪明哎，他也觉得，所以他的我觉得不是第一、第二、第三个问题是你的星座是什么？所以我说我是六月的，然后他马上很开心，然后后来我发现他的以前的女朋友。都是双子一样，可是最可怕的是，所以他是会感应到双子的雷达。可是最可怕的是，有一个女生，她的生日是6月5号，跟你同一天，跟我一模一样，好特别。
别要走这种，我觉得很可怕，不是特别。有些人是感应到他喜欢的星座的人，对，因为他是狮鱼的，是什么天平，对，他觉得天平跟。哇！但我觉得你老公很特别，因为通常比如说你跟这个女生分手，她是双子座，你就觉得下次我不想再跟双子座在一起。对，应该是这样吧。对，但很少人会用收集的方式收集双子座，我觉得很特别。哪里跌倒哪里站起来。对，很有勇气，我觉得很棒。啊，好。然后，那你们觉得哪一国的猪队友比较多呢？又是为什么呢？你该不会说台湾吧？猜谁？又要讲台湾人的坏话？没有，就应该台湾人有他的可爱，可是就是说，有好有坏，当然。对，我们要追求完美。好，我跟黄总像，我们结婚之后就是十年在波士顿，然后因为曾经是做音乐，所以很多人知道我们玩的音乐不错。那波士顿有很多团体，其实是台湾人会邀请我们去，比如说有什么表演啊，你们两个可不可以准备？那在这个事情就我们就是要找，比如说一个吉他手、一个钢琴啊，什么和音的人怎么样，就凑起来，那要来我们家练习。可是台湾人的可爱就是龟毛，就是要给他们喝茶，因为黄总想说人家来我们家要最起码要招待瓦钢琴的什么，就要给他们一个水果怎样？要家里的零食都要搬出来。所以这个都怎样？然后我就学会哇，台湾人吃水果实在是麻烦，就是苹果要烧，然后要切，里面要弄干净，切，然后盐巴水洗一洗。晒干，然后莲雾也要切开，然后柳丁的话要切好，然后柳丁那个两角那个刀切碎，对，不用弄干脏脏的这个。哎，最好是都帮客人把皮削掉，用叉子叉子最好。对，所以无微不微，什么都有。OK， 好，我觉得 OK， 这个小零嘴我可以接受，就麻烦了一点。但是有一天，因为是比较大的一个表演，然后他是跟一个师兄在电话上聊天，说：“哦，好啊，今天哦啊，喝啊喝啊，我老婆煮菜很好吃。”我想说，哇，你在煮菜，你煮菜很好吃啊，他在夸奖你耶。对，可是我就怕下一句说：“哈 ，backing 啊，今天下午火锅没问题。”我的妈呀！我不会做火锅，我吃过的火锅都是火锅店，怎么无微波一大堆的东西？哎呦，我要准备那么多，哇！火锅要从天掉下来，我就很紧张。对，很紧张。我哪有火锅？尤其你不会做的东西。对对对对。后来我才发现，火锅其实很简单，超级简单。可是因为我从来没有做过，主要是没有经验。对，就是害怕。而且你老公太过分了。对。没有问题，先帮你答应他。他也觉得我在赞美你啊，跟别人说你煮菜好吃，人家就说我削苹果最厉害。你刚刚要说我最会厉害就是睡觉，好可怕。我有一个板子，对，和俄罗斯男生交往千万不能这么做，不然一秒变猪队友，是女生不能做的事情吗？就是一起做，跟男生一起吗？不能住在一起，交往都不能住一起，结婚才可以。不是，好，我解释一下，因为俄罗斯男生，我觉得就是交往的时期真的很浪漫，然后很大方，就是可能哦去餐厅去哪里，然后很绅士，就是帮你开门。但是好，结婚了住在一起，完蛋，因为我觉得就完全不会做假事，像我觉得。俄罗斯男生完全不会顾小孩，就是像我现在回国的时候，就是很多朋友生小孩，那我有一次去朋友的家，然后我们就是很久没有见面，那他那是我女儿两岁，然后她老公也在家啊，我们就是跟朋友很久没有见面，很多很多话可以聊嘛，就是我们坐在厨房，然后她老公就是背小孩，那突然她老公开始叫她，哎，过来过来，那小孩大便了，所以要换尿布，这么小的事，真的。我觉得我的老公是非常 caring， 他非常照顾我，我有感觉我是一个公主，还是一个小孩一样，真的。我每次去地方，他开车带我回家，然后我们一起去旅行的话，他
每个东西他有 plan A、plan B。这么优秀，真的。比如说上次我们去宜兰，然后他说早上我们不要去爬山，因为有很多人。早上我们去一个原住民的地方，在宜兰。哦。然后下午我们去爬山，他就没有人，人就不多。其实这都是他帮你拍的照，真的，他帮我拍得很好，但真的很厉害。还有一个我觉得很可爱。在匈牙利，我们的圣诞节，圣诞老公公来12月6号，不是24号。哦，匈牙利一点不一样。然后他放巧克力，我们的鞋子里面，很特别。然后这个故事，我跟老公说，我来台湾的时候，然后开始第二年，他每个12月6号放巧克力我的鞋子里面，我觉得真的很可爱，浪漫哦。可是后来我觉得他有点忘记了，因为去年没有了，然后两年前没有了，所以我要跟老公说不要忘记了。你就可以贴在冰箱上啊，你要什么东西贴在冰箱，冰箱打开之后它会想起来，真的 surprise， 简单又粗暴的一个方法，简单又粗暴的，温柔的粗暴的。其实我老公也是非常省队友。我也是，只要有遇到问题，我老公什么都会帮忙，所以我在台湾过得非常的幸福。但是我听过很多台湾朋友们的故事，就是很猪队友的那种故事。就是我的一个朋友，他们两个台湾人交往，然后呢就是母亲节，然后男朋友约女朋友说，哎呦，今天是母亲节，跟我们的家人一起吃饭。然后女生就是空手去很不好意思，所以呢她去百货公司，然后发现她未来的婆婆很喜欢那个零金啊，四金，所以呢在那边就是挑挑，然后就是付钱的时候，那个男生就看到价格，哦，好像蛮贵的哦，所以呢男生还给她现金。哦，贴心。不是所有的钱，可是就是一部分男生就帮你付就对了。那我觉得哦，这个哪里有要抱怨的，对不对？对啊，很浪漫啊，我觉得好好哦。OK， 到了那个餐厅，然后吃饭之前，男朋友就是送给妈妈母亲节的礼物。妈妈，这是我送给你的礼物。那女朋友嘞？什么？女朋友嘞？然后呢？那女朋友还没有说出来。然后吃完饭之后，那个女生。我的朋友就很生气啊，然后跟老公那个未来的老公说，为什么这个是你说你送的，这是我送的啊。然后呢，老公那个男朋友说，哎，是我送的吧？我给你钱呐、啊。那也是我们送的，是，而且他没有付全部的钱吧，只付一部分嘛。是，也不是借花献佛啊。所以呢，然后啊，对，是我应该要说我们送的礼物啊。对啊，这样好烂。我觉得男生有时候嘴巴比较笨，他有时候就是会。常常做一些事情呢，然后不是做得很完美，但是他不是故意的。对啊，没错。所以我觉得台湾男生的问题是太天真，对，然后非常的老实，不太会那种，你知道吗？甜言蜜语，对对，要讲好听的，不会骗人，真的。应该就是我们买的，但是是他选的，或是妈妈喜欢的东西，男生去买，那你妈妈同时说，哦，这是我们两个一起买给你的，这才是聪明啊。对啊。可是更重要的是，这个是这个女生选的，这个女生原先她买的，这个球应该要做给。对，因为妈妈本来就爱记得儿子啊，没错没错没错，对。婚后变神秘，老公晚上搞失踪。刚结婚，然后我那时候开始在台湾开始上班，那我们两个人的工作地点其实没有很远，那他中午都是会过来，然后送中餐给我。对，然后现在有的时候晚上，他说我去看车子。不知道为什么要看车子，然后哎，人不见一个小时。我也觉得台湾有一点点猪队友，可是是因为我会是我要讲的是外表的东西，因为我会觉得台湾人很容易结婚后有点放弃自己的，而且外表变成猪，就是我看不管是女生还是男生呢、啊，比如说女生变妈妈，好像就是。
不打扮啊，什么，然后头发乱七八糟，对对对，然后好像穿雪衣一样，然后出门这样子。可是，在欧洲是完全不可能发现的事情。像我妈妈，她年纪大概67岁，但还是穿高跟鞋啊，然后就是大每天大扮，那这个是很正常的，是很正常。因为你不是因为有小孩就要放弃自己，你还是要爱好自己。我们觉得你还是要打扮，不然就是你会很难过啊。你现在我只有小孩而已，像我老公现在就是回去台中啊，他觉得我很放松，然后但每天就穿吊嘎这样子。我说我们要去吃饭，你可以穿个衬衫吗？我想让你甩一点，因为他身材好，可是不代表你要每天穿吊嘎就可以了。我觉得你还是要打扮一下好吗？因为我们真的是很重要，法国人就很蛮 care 这一点，两位都在准法国人。我们印度人也是都喜欢干干净净打扮的出去，台湾人真的他说。那如果像西西歪这种打扮可以吗？衬衫你们喜欢的？当然可以啊，他是年轻人可以的。不断脱鞋，优秀优秀，脱鞋也不行，脱鞋拜托，脱鞋脱鞋不行。那一张脱鞋，我有一个脱鞋的故事，很好笑。我老公去开车的时候。突然他觉得他车就有问题，他穿那个就是里面不是白叫什么蓝拖鞋，他因为是直接去那个车子给他看一下什么问题，可是他一去的时候他就跟他说车子放那边，那他不是这样穿的公车回来吗？刚好新店那边一到他，我老公说老公跟我讲话嗨，我都不理他，我直接去到最后面。后来下一站我就下车，因为我觉得很丢脸，他怎么穿了一个拖鞋子出来了？后来他就太严格了吧？这样子可是年轻时候哎，那我都怕等一下他快来找我一些下车。太严格了啦！你们不要这样对男，对台湾男生那么严格啦。但是我觉得像我们新婚跟现在还是有一些差异，就是像我们刚结婚，然后我那时候开始在台湾开始上班，那我们两个人的工作地点其实没有很远，那他中午都是回过来然后送中餐给我。哇塞，对，然后现在有的时候晚上他说我去看车子，不知道为什么要看车子，然后哎人不见一个小时啊，这个很正常吗？然后你可以做很多事情。然后我觉得就是感觉以前他就是就算工作他都会就是找时间跟我见面，然后现在好像都可以在一起，他就是反而会不见了，想有自己的空间。对啊对啊，有自己的空间啊，真的，因为我觉得夫妻就是整天要生活在一起，然后去一起经营很多事情，所以一定会有一些不开心的地方。没错没错，但不是还是要祝福西西歪新婚愉快。我们今天就聊到这边了，加油。我觉得你要冒冷汗了，有点紧张了。那最后就祝你新婚愉快，你要真心的祝福。新婚愉快！好，谢谢来分享，谢谢。谢谢，咱们今天评论会下次见，拜拜。快来帮我们按赞，加订阅，拜托拜托，拜托拜托，拜托拜托。